我的意想是走进去就能出来的自动洗澡机。化妆男，这是我小时候的照片，看这个发际线真的看得出来就是我本人三弟杨钰晴。身心健康，心态好，身体好，就会好看哦。Justin Bieber， 我想和你唱。是广州演唱会那一天，就是我的粉丝们都拿着反灯牌。我爱你。最满意的作品是《Sunny》，因为这是我的第一单曲。其实我的阳光一定就是你，我是你的 Sunny， 你是我的 Sunny， 照亮我夜空的星星。